别吃了，别吃了，别吃了！今天下大雪，咱们吃点好的。这么冷的天吃狗粮干嘛？快看，姐姐给你们买了什么？大白菜、鸡胸肉、胡萝卜，还有饺子皮儿。那今天我们就吃饺子。想吃饺子的握手，想吃饺子握手。好乖，马上就做，保证让你们半小时之内就能吃到饺子，好不好？先放点热水给鸡胸肉解冻一下。先洗菜，1片、2片、3片、4片，4片应该够了。吃大白菜喽，给，手感好好呀，好光滑呀。切得碎碎的，这样好嚼。把白菜用水焯一下。接下来洗胡萝卜，1根应该就够了。过来，你怎么不吃白菜呀？给你胡萝卜，给。爱吃胡萝卜对不对？给。白菜也煮的差不多了，现在把这个鸡胸肉切成块，然后把切好的鸡胸肉块放到这个绞肉机里。机器罢工了，我只能手切了。再把蔬菜倒进去，手抓，再加3泵鱼油，1颗益生菌，杨苗，还有小美和蛋黄爱吃的菌菇粉，搅拌。我们出去包。好久没有自己包过饺子了，上次应该还是小时候和妈妈和姥姥一起包饺子。天哪，我包的饺子不会开花吧？小美，如果姐姐包的饺子开花了，你就将就着吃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你会原谅我的，对吗？我还会这种形状的。今天先包这些，剩下的明天包。等水热就下饺子。水开啦，关小火。7、8、9、15。饺子如果熟了的话，它会浮上来，就代表它已经熟了，可以吃了。关火。香不香？做好，那我们开始分饺子喽。小美1个，蛋黄1个，小美1个，蛋黄1个，1、2、3、4、5，5个啦。蛋黄只能吃5个，剩下的都给小美。饺子好喽，1、2、3，吃！蛋黄过来，吃完了进来，进笼子喽，进！好乖，等待拉粑粑喽。还吃吗？还吃啊？有那么好吃吗？明天再给你们做好不好？加一点洁齿水，喝水。走啦，出去玩。今天就不带蛋黄了，外面太冷了，下雪呢。买的草莓到了。它在咬雪。